大家好，我是黄光利。今天这个视频要介绍一些关于断奏的练习。首先断奏这个练习是很多学生一开始学琴的时候的第一个练琴。那这个翻译其实都不太一样。那我这里指的断奏是指说和乐谱没有相关，就是单纯的像这样子的向下落的一个练习方式。所以指的并不是说在乐谱里面的跳音啊，或者是什么，单纯就是一个练琴刚开始练琴的时候要稳固手心的一个手法而已。好，那我们为什么需要练这个断奏练习呢？因为学生一开始他刚开始在学琴的时候，他对于手是没有概念的，所以如果他下去手不会站好，那很可能他弹琴就是像这个样子，他可能是整个是软趴趴的。然后这时候你如果再让他在手放松一点，他开始整个手就完全没有任何一个巩固的一个形状，那这个在弹琴来讲并不是一个很好的事情。所以非常多的老师喜欢给学生一开始学琴的时候进行一些基本的断奏练习。好，所以在这个视频里我要介绍的是怎么去练习这个断奏。那现在我们开始来讨论怎么练习断奏。在练习断奏的时候，我们的手会稍微离高一点，比如说这个高度，然后就这样自由落下。那可能我用左手会更容易示范。那落下的时候，这里需要巩固的一个形状，也就是说落下以后不能变成，或者是就是说手腕不能凹，或者是这里也不能这样凹下来。所以这个我的建议是说，学生一开始练习他可能会不太习惯，没关系，我们先把琴盖盖下来，然后你看像这样。这个动作会容易很多，习惯了以后再把琴盖打开。那这是一个题外话，一开始学生在学琴的时候非常多的动作，其实把琴盖盖上先练习会比较容易。然后通常我会让学生都已经习惯这个动作，我再把琴盖打开，让他在钢琴上来练习。好，所以这个动作某种程度来说是说起来是很单纯，就是拿起来落下，落下的时候这里需要有一个巩固的形状。好，这个整个的动作的原则是很简单的。那我个人的建议是这样子，学生刚开始练习的时候，其实5个音，他可以每天，比如说1指、2指、3指、4指、5指，分别使用这个方法。然后比如说在钢琴上弹5次，然后换2指，在钢琴上弹5次。那练习的时候，除了我刚所说的这个要一个稳固的一个形状以外，还有2点算是比较要注意的。首先第一点就是他下去的时候手要放松。所谓放松就是说我们这个落，这个下去的动作其实是落，就是落下的那个落，不要去压。所以有些学生他可能会特别去压它，这个其实是不需要的，就是很单纯的有点像一颗球这样掉下来。然后下来以后要注意一下，他的手不能是这个形状，的确他可能会很紧张。好，他很紧张下来以后，提醒他慢慢的放松。所谓放松就是手尽量的回到这个比较自然的形状，大概就这样就好。因为这个时候他初学，所以我们不讲太复杂。所以简单的说，如果学生下来手是呈现这个样子，要求他把手慢慢的放回来，这样子就足够了，这样肯定是可以的。好，第二个要注意的事情是我们所有手指头里面小指是最瘦弱的。那事实上，这个弹奏方式并没有办法把手指变强壮，它加强的是我们的手指对于这个动作的一种掌控度。那这些其实所有我们在钢琴上的看到的一些手指练习，某种程度上来说，就是在肌肉上的这个层级来说，它没有办法把这个肌肉变得更强壮一点。那这个以后有机会我再来提这个议题。所以这个小指它是先天就比较瘦，一个先天比较瘦的小指，如果这样下来，非常容易受伤。即使我现在是一个成年人，我这样子做，它对我都会有点不太舒服。但是呢，小指也不能让它变成这个样子，这个是完全是错误的一个触键。所以呢，我的建议是这样子：我们的手站好，弹小指的时候不要太高，轻轻落下就好。我再强调的是，现在这个阶段要的只是希望它下去以后，习惯手指是用这个方式去支撑。好，那这个方式呢，也不要把它误会成是不是我手一定要弯的或怎么样。我先讲，很多小朋友他初学的时候，他下来他手是长成这个样子的，
或者是他是很紧张，这个每个学生不一样。有的小朋友 OK， 你要他做个弧度，他可以做得像这样子圆圆的、弯弯的，很漂亮。有的小朋友你要他稍微这样子，就是把手弯起来以后，他会变成这种很奇怪的这种形状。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宁可就是它自然就好，就是轻轻的落下。如果他觉得这样直的舒服，那就直的落下就好。好，我这指的是小指。那其他手指原则上如果可以的话，像这样子有一点点圆圆的弧度，这个还是最好的。那在这个基础之下，稍微把力度再加强，但是力度不要加强到它整个手指变形就好。所以这是关于一个断奏练习的一个基本的一些原则。